들어주신 청취자 여러분 감사합니다. 내일 이 시간에 다시 찾아뵙겠습니다. 조선인민 여러분 안녕히 계십시오. TBOM 公民电台短波节目，基督徒门徒本片分布在全世界的各个角落，但在许多地方，基督徒仍遭受到非常严重的逼迫，甚至因为信仰面临致命的威胁。如果你是身处中国大陆的各个族，便因基督教信仰而受到逼迫，希望这个广播节目能够为你带来鼓励与安慰。如果你不是基督徒，那么希望我们的节目能够帮助你认识基督。耶稣说：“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借着我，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。”让我们每天在同一时间收听神借着主耶稣基督所取悦我们的真理，并借着主内的弟兄姊妹所留下的见证，更好的效法基督。本次节目所播放的是由一律师马太福音系列讲的第二讲第一部分，题目。经文马太福音一章一到十七节。弟兄姐妹，请平安。我们今天用两堂的讲道来讲这一份家谱啊。上一堂呢，我们讲到是君王莫问出处。在中国的历史上呢，秦之后就没有真正的贵族的政治了。在中国历史上的君王都是从卑微开始成为高贵的，是吧？特别是有两个，刘邦还有朱元璋，这两个是最卑微的，然后开始成为高贵。这个中国的历史上，这个君王，所以我们有句话叫做“英雄莫问出处”啊。王侯将相呢，就另有所方。所以呢，从卑微成为高贵是我们的君王的传统。当一个人从卑微成为高贵的时候，他就想隐藏他以前的卑微。就我以前这个我的老家是三台县啊，我考上大学来了成都之后，有人问我是哪里的，我就说绵阳的。因为三台那地方能吃什么好东西呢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很多人都是这样，这是世界的文化。但是呢，马太给了我们一个完全不同的君王的一个方向，不是从卑微成为这个高贵，而是从高贵呢，降卑。前的。